说吧，你到底要干嘛？咱和好呗。和好。行，你把照片删了。删了，那今晚还走吗？我不走了，我留着陪你。删了吧。那你亲我一口。好好亲，也不是没亲过，害羞啊。你他妈到底删不删？好好亲我一下，我就删。你留着吧。先走啊，那我真发喽。你他妈到底要干嘛呀？你今天晚上留来陪我，照片我明天删。你说的，嗯。明天你要是不删，我就……谁呀？不知道。开门。姐，你咋回来了？在楼下看我前男友，楼进来躲躲，你们不用管我。谁呀？别告诉他我在这儿。那么好信儿呢？谁能管呢？跟你一样，前夫哥，前姐夫。开门。